施坦威钢琴是每个钢琴家的梦想，也是 95% 以上独奏艺术家的首选。除了经典优雅的黑木琴身，施坦威限定版及特别版系列都能完美传达出您的独特个性和品味。165年来，施坦威征服了无数钢琴演奏家，全球全施坦威学校已超过200所。正因如此，施坦威钢琴也成为郎朗、王羽佳和张浩辰等顶级钢琴家演出的唯一选择。庄严的祈福法会揭开了首届加拿大少林国际文化节暨加拿大少林寺国际文化中心一周年庆典的序幕。来自河南嵩山少林寺祖庭的18位法师和加拿大少林寺文化中心的释延迪、释延宏两位法师一起为世界和平、家中友好、国泰民安祈福。加拿大少林寺文化中心的释延迪法师表示，成立一年来，秉承佛家和少林寺一贯的扶危济困、普度众生的理念，少林寺文化中心积极参与到社区建设中。我们在成立之初，我们一直持续开设的有我们的少林功法的养生功，就是促进人体的健康，用我们少林功夫来修身。然而还持续的做了慈善义诊，为妇女儿童、老人给他们诊治义工义务，然后还有走访我们的小学、中学，包括大学，去跟他们做功夫的互动交流、文化的互动交流。然后我们还持续的有去过一些灾区，去给那些流浪者们去送去祝福、送去食物，去关爱他们。加拿大少林寺文化中心作为河南嵩山少林寺在加拿大唯一授权的少林寺文化中心，从筹建开始就得到少林寺祖庭释永信方丈的关怀。去年他更是亲自前来为加拿大少林寺文化中心成立揭幕。在成立一周年之际，释永信不仅录制视频祝福，还从少林寺武僧团中亲遣18位法师到加拿大参与首届加拿大少林国际文化节。释延迪法师表示，少林武僧团将在加拿大出席一系列的文化交流活动，展示少林绝技。我们这个文化节呢，也是希望能就是让更多的义工还有功德主们、发心者们，还有文化爱好者、爱好和平健康理念的人们都知道我们，可以我们互相学习，从而增加我们两国的友好和民间的互动交流。加拿大少林寺文化中心得以建立，与华人企业家王继章的努力密不可分。他经过两年多的奔走，终于在去年成功将少林寺文化中心在加拿大落地，现在正专注在加拿大建立少林寺分院。少林这个闻名世界的优秀的这个文化禅武艺文化，我想着呢，这是中国的，也是世界的，尤其加拿大是多元文化的一个国家，而且在这个加拿大，尤其温哥华地区，有很多的华人、华侨，我说如果是他们在这里想家的时候，就会想到少林寺。中国驻温哥华总领馆副总领事孔维维和文化领事胡晓，加拿大三级政府政要、各界社团人士和其他佛教流派的代表也到场，对少林国际文化节开幕和少林寺文化中心成立周年表示祝贺，并盛赞少林寺文化中心对家中文化交流、加拿大社区多元文化的贡献。凤凰卫视记者易明江温哥华报道。